春节档的影片不仅点燃了国内的电影市场，也给海外观众送上了惊喜。电影《流浪地球2》就在1月22号登陆了北美院线。能在过年期间看到一部与国内同步上映的电影，让很多在海外工作学习的国人感到非常兴奋和幸福。特别像过年嘛，能看到中国电影真的很好。我的家人也在大年初一的时间进入了电影院欣赏这部电影，正符合了这个电影的主题里面角色一样，他们处在不同的时空里面，但他们情感是联系在一起的。2019年《流浪地球》在美国上映时曾出现一票难求的景象，这次的续集同样得到了美国当地观众的认可。截至今天，影片在烂番茄网站上的新鲜度为80%，观众喜爱度则高达93%。这部电影完全超出了我的预期，故事很有意思，特效也很棒，我会推荐给我的朋友们。我觉得这部电影在特效上完全不输给詹姆斯·卡梅隆的电影，这太了不起了，而且还能跟故事完美契合，非常棒。